TCK40啊，然后呢，配4公位的电动刀架，这款机床哈配4公位的电动刀架，配在上面的，其实我还是见的比较少的哈，大多数他们都配到下边，但是这款是配到上面的。其实配到上面，它的刀的位置可能会有点区别，到时候可能需要调整，啊，别的倒没有什么，然后其他的倒没有什么。这款数控机床，呃，嗯，还是出口的啊，因为界面哈是英文的哈，它基本上都是出口的啊，都是出口的。所以说哈，这款机床也是出口的。现在哈，这个国外哈，可能对价格哈也特别的敏感。所以说哈，这个配置哈，真的挺另类的哈，挺另类的哈，看着感觉挺另类的啊。